怀》被很多国产片视为杀手锏，一部《大话西游》让刘镇伟在内地吃了多少年的老本，完全不要脸卖情怀的《大话西游3》质量低劣，韩庚和唐嫣毁掉了多少人心中的至尊宝和紫霞仙子。就是这样一部烂片，在内地市场却拿下了3.61亿，但也是这部电影之后，内地观众对于情怀2字都看明白了，圈钱罢了。最近上映的《爱情公寓》将卖情怀发挥到了极致，从电影制作到电影宣传都向粉丝表明这是一部大烂片。但我们有着10年的情谊，10年的陪伴，你们来不来看？你们掏不掏钱？果然首日票房3亿，但在恶评如潮的口碑下迅速溃败。今天8月19号16点上映仅10天的《爱情公寓》单日票房已经下降到了88万。同样的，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通过行动就告诉观众，这是一卖情怀的大烂片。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还没上映就创下了暑期档的逃档记录。电影本来是准备在春节上映，后来又改到了5月份上映，后来逃档至7月13日。谁知学真的我不是要是票房大爆，吓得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直接逃档至10月1号。没想到随着众多大片定档国庆，10月1号这个档期竞争太过惨烈，因此《新乌龙院之笑闹江湖》又宣布跑回暑期档，改在8月17日上映。电影如此反复的折腾，无非是看到今年暑期档太多的烂片扑街，而自身电影的质量片方肯定是心知肚明，就想找一个竞争不强的档期上映，通过卖情怀挣钱，因为是卖情怀，因此电影请来了吴孟达和郝邵文人班人马出演，是小龙倒是没有趟这趟浑水。当然这种电影明星阵容是少不了的，王明、孔连顺、王志、梁朝、张子栋、宋小宝、曾志伟、叶全真等等13位明星助阵。如果按明星阵容来算，这部电影确实是最近新片中最强的。为了买情怀，片方还出了一个杀手锏，吴孟达的配音竟然请来了周星驰的御用配音师班宇。本来片方是想让观众看着吴孟达听着星爷的声音，让观众有种两人有同时出现在一部电影的感觉，没想却造成了很大的割裂感。吴孟达的国语配音虽然没有周星驰的有名有特色，但观众还是很熟悉的。现在反而搞得观众对吴孟达和星爷都没有了那种熟悉的感觉。电影的主线讲述的是主角王明、反派曾志伟争夺乌龙神石的故事，但演到一半，基本上导演都觉得拍不下去了，开始了卖情怀。吴孟达、郝邵文登场，导演朱延平的水平还停留在上个世纪，应该他所谓的笑点无非就是谁放屁了，谁被尿了，谁吃面吃到吐了，这种笑点在现在观众来看只有恶心。王明、宋小宝、张子栋、孔连顺这些近年来火热的喜剧演员，在舞台上也许表现不错，但在大荧幕上这些人装疯卖傻浮夸的演技，显得把观众当成了傻子。敌军还有5秒到达战场，别打主宰，这些流行的游戏用语，加上一些老套的网络笑点，可能就是朱延平能想到的与时俱进吧。电影基本不能叫电影，为了卖情怀，竟然在100分钟的电影里插上了3-4段老乌龙院的画面，简直是赤裸裸的告诉观众，不管电影好不好了，情怀第一。不得不说，情怀会让很多观众愿意被骗。电影首日票房高达6700万，口碑自然是闪灯。在大批的批评声中，电影次日票房下降到了1900万，近4倍的跌幅也超过了《爱情公寓》。今天上映第3天单日票房已经下降到了780万的，堪称世纪大跳水。现在上映3天累计票房9500万，这次能过亿算他走运了。